现在第一步我们做的猪扒包，包已经烤了，是不是很漂亮啊？你不用看了，闻见都想吃啊。在广州黄埔区澳门青年人创新部落旁，一间看似不起眼的街边小店，做着最地道的澳门美食。黑叉烧、猪扒包、鲜虾云吞面等经典小吃仍保留着传统风味，吸引不少食客尝鲜。我把原原本本澳门的一些传统的味道啊，把它带到过来了。我希望尽我自己的能力，把相关一些成本把它压到最低啊，给客人吃一碗东西，还是要吃个小吃，都希望跟广州这个价钱基本上很贴地啊。叶圣新自12岁入厨，并在澳门出师，从1983年开始周游世界各国学习厨艺，曾在欧美、中国香港、中国台湾等地餐厅工作。他将中西菜技巧相互融合，形成独有风格，荣获过法国美食协会蓝带十字勋章、法国厨皇会金牌以及中国饭店业金牌大厨等荣誉。虽然身披无数光环，但叶圣新热衷于做接地气的美食。他将澳门传统点心小吃分拆成叉烧档、云吞档和蒲茶档，简单的食材在他的烹饪之下，口感丰富，层次分明。我进这一行快42年了，在我心里面有6个字：责任、责任，然后都是责任。我时常说一句话，在澳门做美食，不是光是你这个店，你每一盘东西有旅客到澳门吃了，你是代表整个澳门美食。起源于广州的云吞面，后来传至香港和澳门。叶圣新从小在澳门吃云吞面长大，为了留住传统味道，他用萝卜、苹果、豆芽、洋葱等熬制云吞面的汤头，入口浓而不腻，喝上一口嘴里有回甘。煮面我们把面拿高温水把它放下去，马上要把它扬开，大概20几秒了，然后放到这里，把面从叶变冷，它会更 Q 弹，然后回锅。下一步就把云吞放下去了，广东的咸水淡水的沙子，好了。谈到粤菜的传承与创新，叶圣新认为最重要的是将前辈的经验传承下来，根基打得好才能创新。我现在为了这个身体，为了健康，行吗？不行啊。所以现在我们又要把传统的味道好的暴露下来，又要把健康、把新的东西带进去，我就配合蔬菜跟水果去熬汤。你说这些是为传统的创新呢？为了将更多地道的澳门美食带到广州，叶圣新打算在黄埔打造一条澳门美食街，囊括澳门路边牛杂、水蟹粥等15种美食，同时将澳门的文化和黄埔文化结合起来，让广州市民体验文化慢食。希望可以有一个不是太大的，大概有30-40个平方的地方，可以有几个房间，然后这个厨房是透明的 open 的，跟我这些喜欢过来吃饭的人啊一起坐下来，然后在我在他面前大家煮东西啊，把粤菜把它传承下去。因为我觉得粤菜是我们广东的文化，这个不能把它停，应该要把粤菜传承下去。目前叶圣新每周都要往返于广州与澳门两地，有时也会在广州住上好一阵子。对于想要到内地开美食店的港澳青年，叶圣新建议首先要考虑开店的位置和消费的人群。广州是一个五彩缤纷的美食一个天堂，你每一样东西定位出来，又根据广州的口味啊，还是有传统口味，还是拿你原原本本的澳门的口味，要考虑得很清楚。但是我都是同样一句话，港澳青年过来大湾区去开美食，
要做加油拼尽责任去把你想开的店把美食做出来做好。